姑娘，可以了吧？很好，暂去挑一桶浇了。嗯，不是，姑娘，这天色也晚了，我能不能先去一趟药王谷，回来再帮你浇？你还是在这浇花的好，我看你人不错，才让你浇花的。你是来浇花的，还是来找药王的？既然真心帮我，我怎么能让你白白浪费力气呢？送两朵花给你。多谢姑娘，是我们多有叨扰了，告辞。 我说什么来着？干了大半天，流了一身臭汗，换了两朵野花。这都什么人了？行了，别说了。毕竟是我们先采花别人花的，走吧。哎，你姓什么？在下姓胡。你若去药王庄，还是往东北方向去的好。多谢姑娘。 药王，出来吧！别躲了，我们找到你了。